我家是边远一个山区，小时候呢路不好走，都是坑坑洼洼的。我们用马耕田，用马来驮东西，所以每家每户都养有马，就把马尾巴的毛剪下来来刺绣。那时候刺绣赚不了什么钱，生活是比较艰苦的。改革开放以后，我们的农村就改变多了，水泥路也通到家门口来了，有电了，不用烧煤取暖了，就方便多了。2011年，我成为广西非物质文化遗产刺绣项目的代表性传承人。到那以后，我田也不种了，就重点搞刺绣了。然后上面拨款，在我们村做了一栋楼学习基地，我就可以在那里跟绣娘们一起研究做绣品。2016年冬天，县里面的博物馆有个展厅给我，就展出我的所有的绣品来。有了这个平台以后，很多很多游客来这里参观作品在这里也可以卖出去，知名度就越来越大了，不断地接到单子。我们那个村有80个绣娘，把这些绣娘们集中起来，教他们怎么做，让他们做出作品，这样子大家都有了钱，生活水平都提高了。外地也有人来让我学习这个马尾绣，这个是党的政策给我们带来的福气。以前我们这些年轻人几乎都是到外地工作，那现在家乡发展好了，我们也就回来了，那我就安下心来继承民族服装的技艺。千好万好不如家里好嘛，有国才有家，那国家发展上去了，我们这些小家庭生活也变好了。民族团结一家亲，同心共筑中国梦。